阿美族直播战役已经146周年，与事件相关的阿美族巴吉拉、萨利崩案等八大氏族后人齐聚一堂，在直播战役遗址由三富桥及港口部落嘎吉达案率领，共同进行追思、悼念、致敬仪式。最重要的目的就是要感恩，我们的祖先，对我们族人这样子的一个勇敢，来去抗敌、去侵略的一个不平等的一些侵犯。阿美族直播战役发生在1878年台湾东海岸，阿美族部落与清领时期军队之间的战争，族人为了保卫土地家园、维系生存的血泪史实。发生战役之后，有一部分的阿美族的部落的人就因为这样的关系就纷纷离西，逃到彰化的所谓的现在的三间村的南西，所以后来这个南西我们阿美族命名为嘎达岸。那嘎达岸这个原意翻成归叫做逃难之地。透过追思活动讲解战役的始末，希望让年轻一辈的族人更容易了解过去历史对原住民族造成的深远影响，更加珍惜且尊重先灵祖辈所护住的这片土地。原视新闻访问了花莲丰滨采访报道。